大家好，我是马达。现在只要一提到 AI 算力，无论是手里拿着股票的美股散户，还是天天看科技新闻的互联网打工人，脑子里冒出来的第一个词肯定是英伟达。大家看着老黄的市占率和利润率，都会陷入一个巨大的认知迷思：英伟达的霸权是完美无缺的，它的印钞机永远不会停。但就在刚刚结束的谷歌与 Next 大会上，谷歌直接掀了桌子，向全网扔出了一颗深水炸弹。第8代定制芯片 TPU V8 正式发布。更可怕的是，谷歌这次打破了过去10年的传统，直接把 TPU V8 暴力拆分成了2款完全不同的芯片，代号翻车鱼的 TPU 8T 和代号斑马鱼的 TPU 8i。很多人一看到这种代号就头疼，大家都想知道，在各路科技巨头造星都雷声大雨点小的今天，谷歌这个做搜索引擎起家的公司搞出的这个 TPU 到底是个什么怪物？它对英伟达的威胁到底有多大？这期视频咱们从最底层的第一性原理出发，用大白话把这笔底层物理账和商业博弈账算个底朝天。一定要看到最后，看懂了这个逻辑，你就会明白未来3年 AI 算力市场的真正定价权到底在谁手里。这直接决定了你手里的英伟达股票还能拿多久。咱们先来翻开最核心的第一本账，第一性原理下的物理效率账。想要弄懂 TPU 为什么能威胁 GPU， 咱们得先回归常识， AI 芯片到底在干嘛？其实不要把 AI 想得多神秘， AI 运转的核心本质就是在做海量超级简单的加减乘除算术题。想让 AI 变聪明，你不需要雇佣一个懂微积分的爱因斯坦，你只需要雇佣几万个拿着算盘的普通工人，以极快的速度把几万亿道乘法题做完。基于这个本质，我们来看看老黄的英伟达 GPU 是什么。如果用大白话来说，英伟达的 GPU 就像是一把万能瑞士军刀。虽然老黄这些年也在刀里塞了专用的 AI 模块，但他的底子依然是一个全能天才团队。它里面的工人既能算 AI 的矩阵，也能渲染极其复杂的光影特效。但问题来了，因为底子太全能，为了合理分配各种复杂的任务，英伟达必须在芯片里造大量的晶里，也就是控制电路，这就导致了芯片里有极大一部分极其昂贵的面积和耗电都花在了管理而不是纯计算上。而谷歌的 TPU 全称叫张量处理单元。谷歌当初设计它的第一性原理极其粗暴，既然我的 AI 只需要做一种特定的连乘连加算术题，我为什么要花高价去雇全能工人？所以 TPU 的本质就是一条超级定制流水线，或者一台巨型印刷机。它的内部根本没有那么多管闲事的经理，数据就像瀑布一样冲进极其庞大的算术阵列里，乘法做完直接出结果，少了庞大的管理开销。它不仅算得极快，而且极其省电。如果说过去几年英伟达靠着先发优势压制了所有人，那么这次谷歌发布的 TPU V8 可以说是掏出了3个直插英伟达心脏的杀手锏。咱们来仔细算算这笔战术账。杀手锏1，极致的偏科。这就是为什么这次 TPU V8 史无前例的拆成了 8T 和 8i 2款，其中带 T 的 8T 翻车于专门负责上课学习，也就是 AI 训练。训练模型就像是让 AI 读完世界上所有的书，需要大度量，所以8吨的核心账本是大容量。而带 i 的 8i 斑马鱼专门负责考试答题，也就是 AI 推理。推理就像是你向 ChatGPT 提问，它必须在1秒内回答，所以8i 的核心账本是极低延迟和反应快。英伟达的思路是一块芯片既能训练也能推理，但谷歌算清了这笔商业账，什么都能做等于什么都做不到最极致，把两者物理切分，能把大厂的日常运营成本压到前所未有的最低。杀手锏2，恐怖的沟通网络。现在的 AI 大模型太庞大了，一颗芯片连模型的一根脚趾头都装不下。到了今天，决定算力霸权的早就不只是单颗芯片多快，而是几万颗芯片连在一起能不能好好合作。如果芯片之间传纸条的速度慢，你单口相声说的再好也没用。英伟达有自己的连接神器 NVLink， 但谷歌这次直接为 8T 搞出了一个叫 Virgo 侍女座的超级网络。这个网络能把整整 13.4万颗芯片硬生生的连成一个不可思议的超级大脑，10几万的芯片一起高速同步干活，没有网络延迟的中间商赚差价，这种集群效率是极其恐怖的。杀手锏3，最致命的一本终极成本账，零差价的垂直整合。这笔账是英伟达作为卖产人
绝对无法跨越的物理鸿沟。英伟达做的是显卡生意，它设计好 GPU， 要卖给戴尔、联想等服务器厂商，组装好之后再卖给微软、亚马逊这些云巨头。在这个漫长的链条里，每一个环节都要加价，都要赚钱。老黄那恐怖的 55.6% 净利润率，其实都是这些大厂买单的。但谷歌呢？谷歌是真正的一条龙鱼塘，它自己设计 TPU， 让台积电代工，自己组装成服务器，直接插进自己遍布全球的数据中心里，最后用来跑自家的 Gemini 模型，或者租给他的好兄弟 Anthropic。从第一性原理来看，省去了所有的中间商差价和渠道溢价，意味着谷歌拥有当今地球上最低的 AI 算力底座成本。那么问题来了， TPU V8 的出现会直接杀死英伟达吗？答案是绝对不会，因为老黄手里依然握着一条极深极宽的护城河，那就是 CUDA 生态。你可以把 CUDA 理解为 AI 界的英语，全世界所有的天才 AI 科学家从小就是学着英语长大的，拿到英伟达的卡，写的代码立刻就能跑。如果想用谷歌 TPU， 不仅要重新翻译代码，还会遇到各种恶心的底层 bug。天才工程师的时间永远比显卡贵。但如果你问 TPU 到底只是皮毛之痒还是心腹大患，答案是它是英伟达唯一且致命的心腹大患。用小学生都能听懂的比喻来说，英伟达就像是乐高积木，全世界的小朋友都知道怎么拼乐高，想拼什么就能拼什么，它是玩具店绝对的王者。但问题是乐高实在太贵了，谷歌 TPU V8 就像是一座专门为了造巨型变形金刚而建的专属住宿工厂，你不能拿它随便盖小房子。但在造巨大变形金刚这件事上，谷歌工厂的速度是乐高的好几倍，花的钱还少得多。以前只有谷歌自己在厂房里玩，但现在面对老黄极其昂贵的乐高，很多像 Anthropic 这种需要造巨型机器人的大孩子和创业公司，为了活下去，已经开始排队走进谷歌的工厂了。他们每一次选择谷歌，英伟达就少卖出成千上万盒高价乐高，这就是通用霸权面对极致性价比时最真实的裂痕。不过最后马达还是要给大家泼一盆极度清醒的冷水。作为美股投资者，千万不要因为看到谷歌发布了极其牛逼的 TPU， 明天一开盘就跑去疯狂做空英伟达。从算力巨头发布芯片到真正大规模铺开，再到撼动百万工程师的开发习惯，这是一场以年为单位的持久战。CUDA 的切换成本极高，老黄的护城河依然在短期内坚如磐石。我们要懂技术，但更要敬畏市场的时间差。你觉得在极致的性价比面前，谷歌的 TPU 能不能真正撕开英伟达 CUDA 生态的防线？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硬核预判，我挑逻辑最严密的置顶。听得过瘾，请帮马达点个赞，顺手订阅加铃铛，算法只会把最硬核的内容推给最清醒的你。声明：本视频内容仅为个人商业逻辑拆解与探讨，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科技股波动剧烈，入市需绝对谨慎。透过复杂看逻辑，我是马达，陪你算清 AI 这笔大账。咱们下期见。